中国两会将在明天和后天正式登场。总理李克强会在会议上发表政府的工作报告，提出今年中国的经济成长目标，这全球都在关注，因为市场预期可能定在5.5%左右。我们先看到中国去年的经济成长率有8.1%，这个数字表面上看起来很漂亮，但是第一季到第四季成长率是逐季走低的，到第四季只剩4%，远不如第一季的超过18%，所以今年他们的成长目标也格外受到注目。此外，解放军的军费还有香港的疫情都是关注焦点。持续关注中国经济的疫后复苏力道越来越弱，我们把它归咎于两大原因。第一个是他们坚持的清零政策，所以重创当地的内需消费还有生产，另一个原因则是房地产的景气很萧条。那么对比之下呢，美国则是持续的解封开放，所以他们经济复苏很强劲，经济活动是越来越热络。中美两国的经济走势在今年将会出现一下一上的死亡交叉。变种病毒 Omicron 传染力强大，全球疫情再现高峰，不少欧美国家选择与病毒共存，中国还是坚持清零，西安和天津等大城市接连封城，对经济造成莫大冲击，中美经济成长率将出现死亡交叉。初步核算，全年国内生产总值114.1万亿元，按不变价格计算，比上年增长8.1%。中国去年经济成长8.1%，比疫情前的6%左右高出许多，主要反映2020年疫情肆虐导致比较基期低，以及人民币升值美化的数据。放眼2022年，中国经济回归现实，可能保五无望。日本野村控股和美国高盛都预期成长率将大幅降到4.3%，美国则上看4.6%，这将是中国近20年来首次输给美国。I do think we are entering a year here where we're going to see an unprecedented slowdown. Our assumption right now is that the authorities are actually going to double down on zero COVID policy between now and the party Congress. 中国为了清零祭出的防疫措施可说是全球最激进。在最新一波疫情的重灾区西安，当局实施全城禁足令，1300万市民全部不准出门。这种严格手段不止重创消费，工厂产能和商品运输也大受影响。国际货币基金 IMF 总裁乔治·艾娃表示，中国清零政策虽然在初期获得成功，但如今风险已经大于效益，不仅影响中国自己，也拖累全球经济复苏。除了对疫情零容忍的态度，扮演中国经济支柱的房地产业持续低迷，也拖累成长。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共同富裕大旗下，北京当局持续整顿房地产业，导致开发商流动性吃紧，无力偿还债务。先是恒大爆发危机，随后新力控股、华夏幸福和当代置业等业者也陆续出事。中国不动产开发商今年债务压力还是很大，第一季将有270亿美元债务到期，第二季更进一步增加到310亿美元，全年到期的债务总计超过1100亿美元。记新闻李文斌、王林奇报道。我们先来看到中国的经济成长率一向都是高于美国的，但在严格的防疫政策还有房地产业的景气萧条之下，今年很有可能会被美国超车，也是近20年来中美之间首度出现的状况。在新冠疫情爆发之前，中国的经济年成长率落在6%左右，那么美国呢，连中国的一半都不到。但到了2020年，受到疫情影响，美国经济衰退，中国勉强维持成长。2021年，因为低基期的关系，中美的经济都呈现强劲的复苏。中国去年成长超过了8%，美国也将近6%。而今年呢，欧美是逐步解封了，但中国还是坚持很严格的清零政策。因此，就日系券商预估，中国的经济成长将会大幅放缓到只剩4.3%，不如美国的4.6%。